佛说人王护国般若波罗蜜经。诸位同修及网路前的同修，大家晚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啊，请大家翻开经本第十二页倒数第三行，我们网络的同修啊，没有经本啊，请注意听。如果需要经本啊，跟我们华藏啊华宝主啊来请这个经。啊，我们看第十二页啊，倒数第三行啊，观空品第二。那么这个是本经啊第二品的品题啊，这个我们看到品题啊，也大概知道啊，那么这一品经佛主要给大家开示的重点啊，这个宗旨重点就是观空啊，观空。那么我们解释这个名题啊，这个名称题目啊，这一品的品题啊，观是能观正智，空是所观妙境。观是无得正智，空是实相真空。这个观它有能有所，那我们众生有能观之智啊，我们呢、啊、有能观的智慧啊，能够起观照啊，观空啊，这个是能观啊。能观呢、啊，就是指我们自己啊，我们能够去观啊，我们一般讲啊，观察、观想、观照。那谁在观呢？啊，我们自己在观呢。啊，我们自己啊能观啊，这个能观啊是属于智慧啊，能够去观空的智慧啊，就是我们的心啊能观。啊，那么空是所观的妙境，我们观什么呢？啊，我们观空啊，空就是我们所要观的对象啊。对象是什么呢？我们六根接触六尘，这一切万事万物啊，都是我们要所观的对象。那所观的这一切，它的本体啊都是空的，都是空。那我们一般呢、啊，不能理解佛经上讲的空，啊，以为啊，我们什么看都看不到，都没有，那才叫空。那我们现在明明看到这么多现象啊，有精神，有物质，身罗万象啊，明明是有，怎么会是空呢？啊，佛经讲啊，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一切现象，它当体即空。
啊，这个有呢，它实质上它是空的，啊，所谓真空妙有，啊，就像啊电视荧幕啊，荧幕是空的，啊，但是呢，荧幕它能够现种种形象，种种色相。那么当现象的时候呢，那个荧幕它还是空的。那我们从这个比喻啊，这个用电视荧幕啊，我们用我们的一般的常识啊，啊，对这个佛经上讲的空有一个概念啊，有一个概念。那么真正要入境界啊，要能够观啊，要深入，要起这个观智啊，观照的智慧。啊，这个观我们真正能用得上功夫啊，实际上我们看电视也是在修行。啊，我们能够提起啊这个观照。啊，知道呢它当体实是空的。那么你看电视为什么开悟呢？啊，因为我们现前的人生啊，这一切那跟电视里面呢是一样的。啊，都是空的。啊，金刚经讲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它刹那刹那呢一直在变化的。啊，所以我们人老啊，不是说一下子老了，不是这样的，它是刹那刹那的一直在变。啊，我们啊平常啊没什么没有感觉，啊，到了一个时间一个阶段啊，我很明显感觉出来。那其实啊，啊不是说一下子人就变了，啊，它是。刹那刹那都在变啊，我们没有细心的去观察啊，如果细心观察呢，我们就能够明白啊，一切啊刹那在变啊，所以佛在经上讲这一切呢无常变化的生灭啊，这些有为法这个现象的存在呢，它有时间性的，啊，而且刹那在变化，有生有灭。那这个啊，它没有自信啊，所以缘生缘灭啊，所以说它是空。那空呢，并不是说没有这些现象，啊，这些现象有，啊，但是呢。你没有办法去控制它，你也没有办法去占有，你也得不到啊。所以般若经啊讲到最后就是三句话，一切法无所有，不可得，毕竟空，就三句话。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世间呢是不是这样呢？的确就这样啊。我们看看啊，我们自己这个身体啊，我们自己都控制不了，我们自己都做不了主宰。经典上讲我啊，我这个定义啊，就是我能够去主宰它的，我能够控制，我能够去得到它的，那才是我。我们现在呢在这个三界六道啊，包括十法界啊，我们都得不到。我们这个身体啊，我们不想老，那他还是一直老啊，啊，一直老化，啊，不想生病，他还是会生病。啊，哪一个人想老、想病、想死呢？我全世界的人没有人想要生老病死。啊，但是呢。没办法，它还是会变化，无常。
啊，所以佛在经上讲无常无我啊，苦空无常无我。我们自己的身体我们就控制不了，那我们身外之物我们还能够控制吗？也控制不了。我们现在呢，在生活上啊，我们的一切啊，身外之物啊，包括自己的身体啊，实际上啊，是暂时啊给我们使用的啊，暂时使用啊。所以你说讲所有钱，这个全世界的人啊，没有一个人有所有钱啊，都是只有使用权啊，没有所有权啊。你名下呢登记的财产再多，一旦你一口气断，那就不属于你的了啊，你的所有权啊也就不存在了啊。但是我们还没有死，这个所有权是不是属于我的呢？也不是真的属于我们的啊，只是暂时给我们保管了啊，就这样啊，我们有支配使用这个权利而已啊。那么这个真正想通了有好处啊，帮助我们这个想通了就是看破了啊，看破呢帮助我们放下啊，不要啊贪恋这个世间啊，因为呢到头都是一场空啊，随缘就好啊，何必去执着呢？这样啊对我们念佛往生西方啊，那是非常大的帮助啊。我们念佛啊，这个信念生不起来啊，原因没有别的，就是对这个世间呢放不下了。为什么放不下呢？因为没看破啊。你真正看破，那肯定你放下。看破就是你看清楚事实真相了，你对事实真相有深入的理解啊，那你对这一切就不执着了，也不再去计较了。啊，什么事啊你也不放在心上啊，真看破他必定真放得下。那么我们还没有看破呢，肯定放不下啊。我们还放不下呢，那我们也一定知道了我们还没看破。那没看破怎么办呢？要上课啦，要听经啦啊啊，特别是般若经啊，帮助我们看破放下。那么这个是讲观空啊。那么你这个观空啊，要观到呢静至一如啊，因为我们开始观呢、啊，还有一个能观，一个所观啊。当这个观成就呢，静跟至它是一如的。它是不二的啊，入不二法门了啊。所以静智一如啊，能所居己啊，啊能观所观啊，都是极灭的啊，这入的境界。那么我们没办法做这样深度的一个观照啊，我们一个浅的一个概念，对我们念佛啊也是有很大的帮助。那么它的宗旨功用呢，就是心经讲的啊，心经讲啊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，主要的作用是这样啊。所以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啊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啊。心经我们常念，那么常念啊，我们不会起
观照，就得不到受用。啊，我们念念念啊，念得很熟悉，但是不会起观照，啊，不会起观照啊，当然啊，我们就不能照见五蕴皆空。啊，不能照见五蕴皆空，就不能度一切苦厄。啊，我们还是要受苦受灾厄。我们用念佛的方法，可以帮助我们啊，深入这个功夫啊。我们还不能起观照呢，用念佛这个方法，啊，这个就很方便了。啊，这个就很方便。啊，念佛功夫得力啊，自然啊，跟般若就相应了。那么另外呢，啊，《楞严经》《观音耳》跟《圆通章》啊，也给我们说明啊修学的方法啊，在参照这个《妙法莲华经》《观世音菩萨普门品》啊，《普门品》啊，就是观自在菩萨呢，《心经》是讲自受用啊，你修这个行深般若波罗蜜多。照见五蕴皆空，那你自己度一切苦厄啊，得到大自在大解脱了啊，自己得到大自在大解脱呢，那就他有能力去帮助一切苦难众生啊。所以普门品啊，他是讲菩萨呢利益众生这方面啊，就是他受用啊，利益众生，帮助众生啊，度脱一切苦厄啊，度一切苦厄。那自受用啊，就是自己行深般若波罗蜜多啊，照见五蕴皆空，这是自受用啊。所以自受用、他受用啊，这个它的宗旨作用啊，就这两部经啊很具体给我们说明。那么观空也是能够成就我们究竟圆满的大智慧，是护国啊所依据啊所依凭的一个理论依据啊，护国它的根本就是要有般若智慧。这个需要深入啊，这个教观啊，能够起观照。那么如果我们还用不会用这个功夫，先持名念佛啊，有人念南无观世音菩萨。那他也是持名念佛啊，你先念啊，个人根器不一样啊，念久了，你自诚恳切的念，他自然也会相应啊。这个是持名念佛他的一个奥妙之处啊，就是什么都不懂，你只要能够老实念啊，他自然啊暗合道妙。啊，你不懂什么观都没关系，你只要老实念。那现在为什么还讲这个呢？这个就是还是不老实嘛，啊，还是不老实。啊，如果真老实听话真干呢，啊，那真的呢，佛呢也不用那么麻烦的讲那么多经啊。啊，真的呢，一句佛号念到底，你就成佛了啊，何必那么麻烦呢？众生就是没办法不老实啊，这个妄想太多啊，这个妄想啊杂念啊放不下啊啊，因此啊这是一个补助的啊，补助的啊，如果我们真能老实啊，一切都圆满了啊，真的不用麻烦。不老实那就要比较麻烦一点啊，但是也没办法啊，因为不老实嘛，只好啊
我们要这个理论方法多了解一些啊，对我们看破放下是有帮助的。那么我们接着啊看经文。尔时佛告大众，知十六大国王意欲问复国土因缘，吾今先为诸菩萨说复佛果因缘，复十地行因缘，谛听谛听，善思念之，如法修行。那么这一段呢，是进入我们本经的正中分了啊。前面呢，观空品前面序品是序分啊，有通序，有发起序。这一品呢，就进入正中分啊。正中分就是佛讲这部经主要的部分啊，主要的部分，从这里开始。那么尔时啊，就是在这个时候啊，佛告大众啊，因为大家呢一心啊期待佛来为大家说明啊，为什么今天啊放光献瑞啊，又献一些花，到底是什么事情，什么因缘啊？佛入定啊，献光。啊，放光啊，献瑞啊，大家呢都很期待啊，啊，听佛来讲是什么事情。那么佛呢，知道了大众的心意啊，所以佛告大众啊，佛就出定了啊，跟大家讲了：知十六大国王意欲问复国土因缘。那么佛告诉大家啊，他知道了，在这个法会的现场啊，当时印度啊十六大国的国王啊来参加这个法会，他们的心意啊就想要问释迦牟尼佛啊，因为做国王嘛，他有责任啊，要保护自己的国土啊，就是保护自己的国家土地啊，这个护国土啊，怎么保护自己的国家土地啊？要问这个，是这个因缘呢啊，是这个因缘。那么我们现在看到呢，世界各国啊，他们跟十六大国王的做法就不一样啊。十六大国王啊，他们要保护国家土地啊，就请教释迦牟尼佛啊，请问佛啊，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讲啊，就是来佛门啊，来佛门啊，请问怎么护国。那现在的世界各国呢，怎么护国呢？买武器啊，买武器啊，那么制造这个核子武器啊，大家在这个比赛啊，军备竞赛啊，遇到问题啊，都是用武力来解决。啊，现在护国土啊，是用这种方式。那么这种方式能不能护得了国土呢？啊，这个历史以来啊，实在讲啊，都离不开因果，离不开因果。啊，你用武力去抢来的，得到的。还是你命中有的，你命中没有啊，你用什么武力也抢不来。
既然命中有，那你不用这种方式还是会得到啊，那何苦造那个恶业呢？啊，造那个恶业啊，又减损了自己的福报啊，真的是得而不偿失，得不偿失，所以都错了。所以这部经啊，实在讲啊，在当前这个世界上是非常需要啊，也非常迫切需要啊。现在世界这么乱，天灾人祸这么多，怎么护国？我们08年啊，庐江实际禅寺啊，发起百期纪念啊，护国习斋大法会。啊，就讲护国习斋啊。那么这个斋怎么来的啊？就是众生造恶业感召来的啊，不听活菩萨圣贤的教导啊，都是自私自利啊，都是想以武力啊去讨伐侵占别人的国家土地。那这个当中都有因果报应的啊，因果报应。从佛经上的因果观来看，实在讲啊，谁也没有得到便宜啊。反正你侵占别人呢，将来你还要还，还要偿还啊。这个因果事理啊，世间人他不明了啊，不明了。啊，你侵占他那个国家的土地，杀死他的国家的人民，他那个国家的人民死的去哪里呢？就投胎到你国家来啊，啊，就投胎到你家做你的儿子孙子啊。他来干什么呢？来要债了，你欠他了。啊，那明了这个因果啊，那肯定没有人会去干那个傻事。会干这个傻事呢，就是不明因果，不知道事实真相啊。知道这个事实真相啊，你打死他他都不会干啊。所以过去啊，我们老和尚常讲啊，这个美国去打伊拉克打中东，那有一些人是真的他是造恶业，但是很多无辜的人民啊被打死，打死呢你欠他们啊，他们是不该死的啊，啊，有该死的有不该死的 啊那不该死的怎么办呢？他这笔债去哪里要呢？啊，你世间这个法律不能赔偿他，那这个因果力啊，他是谁都逃不掉。他去哪里呢？他死的就投胎到美国去了啊，到他的国家去，去做他的国民了。啊，这个印光大师在上海护国习斋法会法语啊，也讲了一个故事公案。啊，这个兄弟啊，这个两个兄弟，那爸爸很有钱啊，死了之后啊，那财产都分好了啊。他那个哥哥啊，很强势，就把他的弟弟啊，所有的财产都霸占过来啊。这个自古以来啊，古今中外都有这个事情啊。就一间小小的房子给他弟弟住，啊，他弟弟呢，哇，财产都被他哥哥抢走了，他只好每天呢，啊，去给他哥哥这个家里做工了，啊，做苦工啊，这样过生活。啊，后来呢，这个他哥哥死了啊，投胎到哪里呢？投胎到他弟弟啊，这个家里
啊，投胎到他弟弟的家里。啊，他弟弟死了呢，投胎到他哥哥的家里。啊，两个兄弟都死了，啊，死了呢，他弟弟投胎到他哥哥家里，他哥哥投胎到他弟弟家里。啊，他哥哥投胎到弟弟家里做他的儿子了啊，那就变成了很穷了。啊，他弟弟呢投胎到他哥哥家，哇，变得很有钱了啊。那有一天呢，啊，就有人跟他这个他这个哥哥投胎到弟弟家里的这个讲啊。说你们家以前很有钱的都被你伯父啊侵占了。你伯父啊，他讲的那个伯父就是他投胎的他嘛，他忘记了嘛。啊，有一天啊，他就很生气啊，要去杀他弟弟啊，他弟弟又投胎他家，也是说他的儿女啊。有一天啊，他出门啊，他弟弟投胎了，变很有钱了，他是主人了啊，他哥哥变成了仆人啦啊，要给他做他的随从啊，他就怀恨在心呐，是我伯父啊，啊，你的父亲呐，霸占我们财产，我们今天才这么穷啊，走到半路啊，他一边把刀就是要把他杀死。啊，要把财产要回来。啊，那么走到半路呢，就追杀他弟弟。啊，他弟弟就看到这个仆人啊，要杀他，啊，他就赶快跑。跑到呢，有一间茅草屋进去。啊，那看到一个老和尚坐在那里。啊，那个老和尚是得道高僧。得到告诉你有神通了，你看到这两个跑进来了，哦，要追他这个仆人啊，追杀他的主人啊。老上知道他这个前世的因果，啊，就是你不可以到这里来杀人呐，啊，来来，你们先喝一碗茶再说。啊，就老上啊，就倒一碗茶给两个人喝了。他们两个人呐，啊，忽然呐，啊，知道自己的宿命了。啊，原来呢，他是哥哥，他是弟弟啊，要杀他的是哥哥啊，他要杀的是他弟弟。他说：“你们以前的因果是这样的啊，啊，你霸占他的财产，你投胎到他家去了，这因果报应啊。”啊，后来两个兄弟呀，知道，哎呀，这个因果。觉得这个世间没什么意思，真的是冤冤相报啊，人生仇业啊，没有意思。这两个啊，觉悟了，不回家了，就跟这个老和尚出家去了。啊，所以这个都有因果的啊，啊，没有智慧的人啊，他都不能够理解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啊，每个国家都想要保护自己的国土，那保护自己国土要有智慧啊！啊，我们台湾呢，啊，现在很多人喊爱台湾，啊，那你说爱台湾对台湾就有帮助吗？啊，用口号喊的就有帮助吗？大家想一想啊，如果用喊的就可以，那很简单嘛。我们大家一起来喊啊，我们台湾就很好了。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啊。那又怎么样呢？你要有智慧啊，人民要有智慧，政府要有智慧。我们人民没有智慧。就感应那个没有智慧的政府，这个互相感应嘛，因果报应啊，你怎么骂没有用，自己去感应来的嘛。那你要改善啊，要好的政府，那从我们自己修啊，自己修好了，你自然会感应。我们自己修不好，
总会感应好的领导人呢？肯定不会的。要从我们自己反省检讨，从自己做起。那么佛还没有给这个十六大国王啊讲这个护国土因缘啊，他说吾先今先为诸菩萨说护佛果因缘，护十地行因缘啊。那这个佛呢讲出来啊，这个就我们很明白的了解啊，为什么还没有讲护国土的因缘啊，要先讲这个，要先为这个诸菩萨呢说护佛果因缘，护十地行因缘。这个是菩萨啊，要行六度啊，要有智慧啊，这是护国的根本，护国的根本啊。下面讲谛听，谛听善思念之如法修行啊。谛听啊，就是说你要仔细听，要专心的听啊。这个谛听，谛听啊，这个意思啊非常深广啊。谛是审谛啊，你要听清楚听明白啊，所以听经啊要谛听啊。如果不谛听啊，可能你听的这个经义啊不能深入啊。有的人啊可能他也听错了啊，把佛的意思呢误解，甚至有曲解了啊。如果没有谛听，如果能够理解也是比较浅浅解，不能深解，不能圆解，所以谛听啊很重要啊。我说善思念之啊，这个善这个字啊是关键啊，我们要善思念。如法修行啊，你要善思念啊，如法来修行。下面呢是波斯匿王又讲，波斯匿王啊代表十六大国王啊，十六大国王他代表说善大事因缘故，即善百亿种事发，变成百亿宝藏，盖诸大众。这是波斯匿王啊，听佛这么讲啊，那么这个善啊，他就是赞叹啊，很赞叹的言辞啊，都非常好啊。这个是大事因缘故啊，那这个不是小因缘啊，大事因缘啊。佛要先为菩萨呢说护佛果因缘，十地行因缘啊，这是大事因缘。啊，所以就散花啊，算百亿种事花，变成百亿宝藏，盖出大众。啊，我们昨天跟大家报告过啊，这些境界呢，都是活菩萨呢示现。啊，活菩萨有神通啊，变化这些呢，是很容易的事情啊。那么这些境界呢都是大乘菩萨的境界啊。大乘啊，大乘经讲的都是不可思议的境界啊。我们看到这些呢，我们不能以我们平常啊
凡夫这个意识心啊去想象啊，这个叫不可思啊，不可议啊，我们言理议论也达不到，你悟入那个境界你就明了了，要你去参参究啊，不能研究啊，要放下心意识，那你就入这个境界了，你就看到事实真相了。那么这些都是表法啊，表法的意思。我们接着啊看下面。尔时大王复起坐礼，薄佛言：“世尊，一切菩萨因何复佛果？因何复实地行因缘？”啊，尔时就是这个时候啊，散发啊，那变成宝藏，覆盖大众。这个时候呢，这波斯匿王啊，复起坐礼啊，他又起来啊，又给佛坐礼顶礼。坐礼完了，就薄佛言了，说：“世尊，一切菩萨因何复佛果？”他怎么来？一切菩萨呢，他怎么去护持这个佛果？菩萨呢，他要怎么样去护实地行因缘啊？那听到佛这么讲，那波斯匿王啊，他就问，请问佛了，那怎么护呢？那菩萨他要怎么护呢？啊，请佛啊，给大家说明啊，要怎么护？那么下面呢是佛啊回答，佛言：“菩萨化世身，不观色如，受想行识如，众生我人常乐我净如，知见受者如，菩萨如，六度四摄一切行如，二谛如，是故一切法真实空，不来不去，无生无灭，同真寂等法性，无二无别，如虚空。是故因入界无我，无所有相，是为菩萨行化实地般若波罗蜜。”那么这是佛的开示啊，答复。要怎么护啊？必须具备什么样的条件啊，才能护啊？不观色，不观如。不观色啊，就是有啊；不观如就是空。那《金刚经》讲啊，菩萨以法无应无所住，行于布施不住一相啊，不住色身香味触法，行于布施啊，不取一相，如如不动啊。这一段经文啊，就是《金刚经》讲的这个道理。啊，一部《金刚经》啊，啊，也《金刚经》讲的简要详明啊，所以从六祖以后啊，很多人很喜欢啊，因为它简单扼要。那么这一段呢、啊，讲的就是《金刚经》讲的“不取一相，如如不动”啊，就两句话啊。那“不取一相，如如不动”啊，我们现在说观色如啊，心经讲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如就是空了、啊。那么在色相当中啊，你去观它的空啊，简单呐、啊，要观它的空啊。我们看电视啊，这就是我们如果常常提起这个观照，
慢慢我们也会觉悟过来。觉悟过来呢，我们看现前所有的现象啊，一切人事物，那也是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那关键呢，我们不要住啊，不要住啊，我们看得清楚明白，不住那个相，不住那个相就是不取那个相。那怎么样才叫不取呢？啊，比如说我们吃饭的时候啊，吃到好吃的啊，我想多吃一点。哎，我们发现了，哎，这个不取一相啊，不能贪吃啊，啊，吃饱就好，不要再硬撑了啊。不喜欢吃的呢，生烦恼了。你起贪心也取相了，起嗔恨心也取相了，都取相，这个叫取相。那我们要修这个怎么空呢？好像吃到肚子啊，到最后都是空的嘛，像这个三寸舌头下去啊，什么味道都没有了啊，那都归空了。啊，那么我们就这样练习啊。那么遇到一些顺境跟逆境啊，现在我们老和尚啊，他的境界呢，现在89岁了啊。他说呢，海贤老和尚啊，遇到那个逆境啊，他心都不动了，啊，心都不动啊。那个收电费的啊，去给他多收了很多啊，他只问一句说：“这个月怎么比上个月多出那么多啊？”问这句话就不行了，马上啊被打两个耳光，他如如不动，钱赶快拿给他，就不再跟他说什么了啊。他心呐、稍微微微动，他都没有。算了，海贤老和尚他都这个逆境来他都不动他那个功夫很高了。那么净老和尚呢，他说这个横逆的境界来他稍微动一下，那马上又不动了。我们现在呢是动得很厉害的，后来想一想啊，不要动吧我们功夫没有那么高，但是要练习练习。因为每一天这个人事环境啊，顺境逆境啊，也都是我们修行的地方啊，修行的地方啊。遇到我们喜欢的人，哎，我们总是跟他亲近呐、哇，拉关系啦，怎么啊？遇到呢这个不顺心的人呢、我们都喜嗔恨啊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学呢如如不动，不取一相啊，不要去攀岩。那这个心呢、我们凡夫还会有起伏嘛，还会起伏啊，还会起伏啊，那我们就赶快念佛把它压下去啊，压下去啊。现在呢我们台湾这个选举会很乱会很乱啊，还没有选就乱成一团了。那我们最好念佛念佛，那听那些人讲讲这个讲那个你就不取一相，如如不动，就没事了我们如果跟着起哄，那就会添乱，本来就乱又更加的乱怎么护国？就是这样护的如果大家都来修般若，台湾不要三个月都非常好了大家不学佛法，不学老祖宗的教诲，一面学外国人的，那有苦头可吃了那好戏还在后头还有好戏看。
现在我们讲一句实在话，在我们台湾这个政局啊，谁执政谁倒霉啊，执政的人要背因果啊，啊，谁能做得好啊？你说嘛？你不学佛，不听佛的话，你能做得好吗？你比佛更厉害吗？啊，这一点我们要认识清楚啊，所以我们呢、啊、要冷静的，不能感情用事，这样对大家才有好处，才是真正爱台湾嘛。啊，那么这一段呢、啊，主要是讲观空啊，啊，这个跟这个翻译的文字不一样，意思是一样。啊，《金刚经》啊，翻的比较简要，啊，这个翻的比较详细。啊，那么这一切啊，都是空的。啊，这讲就是我们。宇宙万事万物精神物质的都是空，无我无所相、啊、无我就是我们不能主宰的，我们不能控制的、啊、如果真正懂得这个道理了，你说这个世界还会有纷争吗？不会啦、啊、你争到最后呢，都什么都得不到，那你争什么？那不争呢，那大家都能够和睦相处了、啊、都能够、啊、互相帮助了、啊、这个世界和平啊，真的能够实现。好，我们再看下面经文，波佛言、啊、这个波斯匿王啊，又听完这一段开示啊，他又有疑问了，若诸法尔则，菩萨护法众生，为法众生也。那么这个意思就是说，佛讲了、啊，色也空，空也空，什么都空啊，啊，一空到底。啊，这个生法二空啊，连众生也空了嘛，法也空了嘛。那么既然呢、啊、是这样，诸法都是空，那既然是空，那菩萨护法众生，菩萨去度众生呐、啊，那到底是有众生可度，还是没有众生可度？啊，有众生可以。护化啊，去护持教化还是没有？意思就是说，那有众生可度化，还是没有众生可度化？因为都空了嘛。那么这个问题啊，他就还没有真正明白佛的意思啊，走在空一边。啊、所以《金刚经》讲啊，发愿啊，灭度无量无边众生啊，那发愿啊，要度连这个胎生、卵生、四生啊，从这个小动物、微细的昆虫，我们眼睛看不到的细菌，一直到飞翔、飞翔天这一切啊众生，发愿啊，要灭度啊。帮助这些一切众生啊都入无余涅槃、啊、这个有众生可度啊，但是下面呢、啊、又一句啊，十无众生得灭度者，这是无众生、啊、金刚经这两句通了，这一段经文就全通了、啊、那么度众生，终日度众生，终日无生可度，他不执着度众生那个相，因为那个相是虚妄的。你去，关键就是你不要去
取那个相，着那个相。啊，我们现在问题就是取相着相，这是虚妄相啊，你当作真实的。啊，但是这个虚妄有没有相？有，它有相。啊，你不能说它没有，但是有它是实际是空的，啊，空呢它又是有，啊，真空妙有。所以你只要啊去度众生，然后呢不要取那个相，啊，不要啊心里啊啊放着，哎呀，我度了多少众生呐，啊，你心里真有这么一个念头，那就着了相。《金刚经》这一句通了，那这些也都全通了啊。那波斯匿王听佛这么讲啊，波斯匿王也是大菩萨化身的啊，他是懂，他不是不懂，那不他懂为什么还问呢？这个叫利要有情问啊，利要呢就是他懂，但是他代替啊。在现场啊还有很多人他搞不懂的啊，听佛这个话可能肯定他有疑问的，代表大众啊来问的啊，因为大众啊有的听不懂啊他也问不出来，所以问问题啊也要会问啊，也有相当的程度他才能问啊。所以过去我们老和尚啊办佛学讲座佛学问答，以前办大专讲座啊有时候我也参加啊，那么就问问题啊，或者呢到海外啊某一个地方啊去讲经，讲完啊看看当地的同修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我也曾经看过几次啊，问问题呢大家都没问题啊，我看大家坐在那边呢是一脸的疑问，那一脸的疑问他怎么大家都不问呢？他不知道怎么问呢，他不会问呢，他心里呢一大堆问题，不晓得该怎么问，不晓得从何问起啊，是这个情况的啊。所以呢，有时候老和尚啊也就会教我们表演，说：“哎呀，你们可以带个头啊，哈，这个起个头，你自己懂啦，那装的不懂，然后来问这个问题啊，其实这个替大家问啊，啊，启发大家，哎，知道该问什么，怎么问啊。所以这些问啊，属于啊，利要有情啊，利要有情啊。这个波斯匿王啊，他就请问佛了，他肯定知道啊，大众很多人他听不懂。啊，因为这个空啊，波罗这个很不好讲，啊，很容易被误会啊。讲空了，那什么都没有啦，那还干什么呢？那既然都空了，我们度什么众生呢？那不用度了嘛，啊，也不用去护了嘛。那护什么呢？那空了护什么？就变成着空，啊，着空比着有更麻烦。所以这个《波罗经》啊，要讲清楚、说明白啊，不能有丝毫的误解。那么下面佛再回答：大王，法性色受想行识，常乐我净，不住色，不住灰色，不住灰色，乃至受想行识亦不住灰住。何以故？灰色如灰色如啊，到这里是一段啊，这一段是讲真空了，真空。那么佛回答呢，真啊，佛说法呢以真俗二谛说法啊，真谛是一法不立啊，一空到底，一法不立。那么色跟灰色呢，二皆不住啊，色跟灰色啊，也就是空跟有了，你两方面都不要住啊，不要住在有，也不能住在空
啊，空有两边都不住。啊，这个才是啊，般若无住真宗，它真正的宗旨。啊，那么我们凡夫啊，不是住色就是住空啊，总是要住在一边。啊，这个就是没有真正把佛这个话的意思啊听懂，没听懂。啊，那么你住色啊，就是有还好，住灰色比住色还麻烦。啊，色就是有嘛。啊，代表精神物质啊，色受想行识啊，这个有。啊，灰色就是空。《金刚经》啊，佛也怕人家那个执着那个落到那个恶取空了啊，所以灵验呐，着有如须弥山呐，也不可以着空如芥菜籽啊。因此啊，佛在《金刚经》讲啊，修六度，持戒修福啊，持戒修福啊，这个有这个方面呢、啊，你要去做，要去修，啊，而且认真去修。那修的怎么样呢？你持戒修福，做种种好事，你不要取那个相，那你两边就不着了。啊，把那个着空啊，那个门啊，给它堵死了，给它堵死了。啊，那你现在是着有啊，那着有呢？你这个有当中啊，你在不着那个相，那这样空有两边就不着了。啊，着空啊比着有麻烦啊，着空怎么样啊？那空了嘛，我们就不用煮饭了嘛。啊，那还要吃饭干什么呢？啊，那给他饿死算了啊。啊，这个是不是般若呢？那不是般若啊，那就是这个是误解了啊，误解就害人了。所以佛讲这个金刚般若啊，他用生活当中去实现啊。你看佛呢，他是金刚不坏身啊，他哪里要吃饭？他根本不需要吃饭啊！不要说佛不需要吃饭睡觉。色界天的天人，他还是六道的凡夫，他们就残劣为食啦，他们就不需要吃饭，不叫饮食啊。你看虚云老上啊，他是我们民国啊初年禅宗的大德，他一入定一个月啊，不吃不睡不喝，出定精神体力好得很。那么他是怎么支持他的色身呢？用禅业为食，禅定啊，就是他的营养。啊，我们在五供啊，都念到禅业为食。那何况佛呢？佛他哪里要吃饭？但是呢，我们佛示现给我们看的，每天呐、啊。要从这个，如果坐在这个瞿荼结山中，还要每天到王舍城走路下来，去城市里面去托钵。那走路啊，那以前都没有穿鞋子，都打赤脚。现在南传佛教国家的出家众也都打赤脚。啊，我去泰国啊，有一年去泰国啊，看到那泰国出家人都打赤脚，啊，我也学他们打赤脚。哦，那个地有够热的，烫的不行。啊，我看他们那个脚底啊，可能被那个烫的都一层这么厚了，好像鞋子一样了。那我们一烫就不行，受不了。都走路啊，打赤脚啊。啊，那么佛呢，也事先跟大家一样啊，哎，每天啊，要去穿衣、吃饭，要去托钵。
这个就是般若告诉我们了，在生活当中啊，没有离开你现实生活啊，你该怎么生活还是怎么生活啊。那么佛是出家人啊，当时印度的制度都是托钵嘛，他其他的外道也都托钵啊，佛也跟大家一样托钵啊，因为他是出家身份。那在家人身份呢，每天要去经营事业啊，赚一些钱，那也是托钵的意思啊，为了三餐嘛，为了衣食住行嘛，那也是托钵啊。啊，就是在家人他是要用这种盈利的方式来取得这个衣食，那出家人呢，没有盈利啊，就也要出去，那很辛苦的啊，很辛苦的啊，每一天要出去托钵啊，除了生病才可以不出去，没有生病都要出去啊，你生病啊可以请假啊，不要出去托钵。其他的出家众拖回来啊，大家再分一点给你啊，因为你生病了，你走不动啊。啊，还有下安居三个月啊，雨季出门不方便啊，这个时候啊，可以接受居士啊供养，拿到他们住的地方啊来供生斋生啊。就现在七月份啊，说斋生啊，就这么来的。那这个就是很平常的生活，这个教我们什么呢？它不着，不着空啊，不着空啊。所以第一天啊，晚上也跟大家说了，那个开莲法师啊，在澳洲建中学院啊，啊一个月啊，那不吃不喝不睡了，饿死了，那真的饿死了，饿到体力不支啊，然后送到那个医院去急救，住了医院大概一个礼拜就往生了。啊，他原来啊要来我们双溪出家的啊，我请他去住两个月啊，后来被老和尚啊找去庐江了，后来到庐江去出家。那他现在呢，这个就修成这个样子啊，是修错了。这个不吃不喝不睡呢，释迦牟尼佛啊还没有成佛之前就修过了，发现那个不对的，那个方法不对的，所以才放弃嘛。啊，每一天呢一麻一麦还修了六年。释迦牟尼佛他还没有成佛，他的体力好啊，他能够饿六年。我们现在体力差的，那开莲师饿两个月就再见了啊，就往生了。那饿了六年，他发现这个不能解决问题啊，这个理论方法是错的啊，所以才放弃嘛。啊，所以佛呢？我觉得佛这个日中一时是最好的。那我们现在做不到日中一时，早餐跟中餐晚餐不吃也是对我们身体是会有帮助啊，的确是有帮助啊。晚上啊五脏六腑你就没有什么负担啊，也比较好睡啊，睡眠也会比较减少。不要说完全不吃了，那就偏了啊！所以佛法取中道啊，就最少吃一餐嘛。那也不要说硬撑不睡，你没有那个禅定功夫，有禅定功夫人家可以不睡，你没有禅定功夫，你学人家不睡，那你不饿死也会累死啊！所以开莲师往生那是肯定的嘛。啊，这个方法不对啊！你纵然你要，不然你就吃一餐嘛，日中一时。晚上啊，你也不要说不睡，就中夜睡眠，晚上十点到凌晨两点，
这是佛当年啊规定出家这种休息时间。那我们现在呢体力比较差呢，再加两个小时，十点到四点。那大陆很多道场呢是十点到三点，睡五个小时。那现在的人的体力比较差，可能要睡到六个小时。如果睡不好啊，可能六个小时还不够，要睡到七个小时、八个小时。这个要斟酌自己的身体状况啊，所以这个不能偏的啊，不能偏啊。所以佛啊，他讲持戒修福啊，要修福就是做事。像海贤老和尚啊，他视线是耕地，天天做，一天做到晚，但他不着相啊。怎么样不着相呢？不是嘴巴讲的不着相，那个电工啊给他打两个耳光，他还把钱拿给他还不生气，那个不着相。这个是讲真的啊，就是都不住，心不住相啊，也不住灰相，不住相，你两边都不能住，那才是真。那么佛呢，以二谛说法，真谛讲真的是一切皆空嘛，一法不立。那么讲熟地呢，是万法圆彰啊。讲真的是一法不立啊，像禅宗讲的，这个开口变错，动念即拐，一法不立。那么讲熟地呢，那就万法圆彰了啊。我们看佛讲那么多经，解决那么多问题啊，那是万法圆彰啊。所以佛是以真熟二谛说法，如果明白这个道理啊，这个疑问也就解除了啊，就不会像波斯匿王问的啊，都空了，到底有众生可度还是众生没有众生可度啊？既然空了，那护什么众生呢？到底有众生可护还是没有众生可护呢？就不会有这个疑问了。那么四谛故，三假故，明见众生一切生性实故，乃至诸佛三圣七贤八圣亦明见，六十二见亦明见。大王，若以明明见一切法，乃至诸佛三圣四圣者，恢恢见一切法也。这一段呢、就讲熟地了。那么熟地则有化三假。从熟地来讲啊，那有这些现象。有度化众生啊，度化众生的这个每一个层次啊，每一个层次啊，像大乘、小乘、中乘啊，这个法身大士四十一个位次啦，三贤十圣啦，这些呢都是属于熟地啊。我们要知道一个原则啊，凡是讲得出来都叫熟地。那真的呢？说不出来，不可思议，不可思也不可议，那你怎么说？那说出来这个熟地啊，就是要引导我们入那个真地啊。入了真地呢，那熟地要不要呢？也是要啊，真熟不二。你真懂了啊，你怎么讲都对了。不懂啊，怎么讲也不对啊！所以啊，他这个熟地，这是
方便啊引导我们入真谛啊，所以讲了这么多啊，每一层给我们讲。那众生啊妄想分别执着多嘛，佛就随顺众生啊来给我们一层一层分析。那分析的最详细的无过于唯识论啊，这个相宗哦，他讲的最多了啊。那么不管是性宗相宗，总是最后都要导归你入自性真如本体啊，悟入啊实相啊，实相啊空有不二。那么这些道理啊，我们懂就懂，不懂不要刻意去想啊，想也想不出来啊，你用悟的啊，那悟不出来呢，多念佛啊，念到了智慧增长啊，你自然会悟入啊。那么下面呢，波斯匿王还是有问题啊，这个疑问还是很多啊。那这个也是代表我们问的啦啊，换作我们听了，我们也会听得一头雾水啊，还是会问问题啊。但是波斯匿王啊，他也有听出一些啊，还有一些不明白，所以又在请问佛了。佛佛言：般若波罗蜜有法，非非法。摩诃言：云何能照？这个波斯匿王问的问题就是：般若啊，既非有，非无，一境如何能照？你说这个般若呢，它也不是有，也不是没有，到底是有还是没有？那这个。那怎么能照呢？他怎么能照呢？啊，到底是有在照，还是非有在照？啊，这个波斯匿王啊，也比我们会想出很多问题啊，可能我们还想不到这些问题，他想到这个问题。啊，既然啊，非有非无啊，一境如何能照呢？对于境界，那怎么照呢？他问这个问题啊，摩诃言呐，云何照？那怎么照？啊，下面讲啊，回答啊，波斯匿王啊，大王，摩诃言见非非法，法若法非非法，是名非非法空。法性空，色受想行识空，十二入十八界空，六大法空，四地十二因缘空，四法即生即住即灭，即有即空，刹那刹那亦如是，法生法住法灭，何以故？九十刹那为一念，一念中一刹那，经九百生灭，乃至摄一切法亦如是。啊，我们先看这一段啊，这一段啊，啊，就是讲，如果执着有无两种见解，那么就不是般若的妙智啊，就不是般若妙智啊。般若妙智呢，是有无两边啊，他不执着了。若只有无二见啊，即非般若妙智，就不是般若的妙智。般若妙智呢，他就是有无两边啊，两种见解呢，他都不执着，不执着在有，执着在无。那么我们凡夫听的呢，不是执着有，就是听到无就执着无
啊，总是啊落在一边啊，所以这个般若呢很不好讲，就是在这里，但是又不能不讲。这个般若啊，如果我们懂了，我们修学呢，你就会有法喜啊，你就不会枯燥无味。我们时时刻刻啊，懂得提起观照，你就不会枯燥无味啊。比如说我们念佛也是一样的啊。这个江卫龙老居士在《金刚经》讲义里面讲啊，现在人啊，在中国这个从宋朝以后啊，只有禅宗还有谈这个修这个观啊，般若的观照。其他宗派呢很少在讲，因此啊，有很多人修学啊，修得枯燥无味，他就退转，他就退了，修得没味道，那扶不住烦恼，就控制不了烦恼，扶不住烦恼啊，那又修得枯燥无味，他很容易就退转。但没有法喜，所以江老居士啊，到民国初年啊，他一直提倡这个，也是很有道理啊。他说这个般若啊，不能有些古大德呢，怕谈般若，怕人家听错了，给人误他修错了，叫很怕去谈这个般若啊。纵然呢、啊。有谈的也很浅，叫浅谈般若，不能深谈，那深谈才有受用。那么另外一种谈般若是妄谈般若，乱讲的啊，那个乱讲的，那个妄谈，那这个三种都不对啊，都不对啊，应该啊要深谈般若啊，对我们修学啊才有帮助。那么我们如果不能做到老实念佛，那当然啊，这个江老居士讲的这个对我们来讲就有需要了啊。如果你放下万年啦、啊，老实念佛啦、啊，那不用啊。啊，你记佛号啊，就暗合道妙了啊，不需要了啊。这个看个人啊。那么这一段呢、啊，讲。有无两边呢、啊，都不能去执着啊，不能执着。这一段啊，主要呢讲这个一切法呢，啊，像受想行识了、十二路、十八界空、六大法空、四谛、十二因缘，这讲佛法啊，不管呢佛法、世间法，所有的法都是生住灭啊，生马上住，住马上灭。即有即空啊，即有即空，刹那刹那亦如是，就刹那刹那在变化。那么刹那九十刹那为一念啊。九十个刹那为一念啊，一念当中一刹那就经九百生灭啊，这是《楞严经》讲的九百生灭啊，一刹那。现在呢，我们老和尚啊，依这个《华严经》讲的啊，弥勒菩这个释迦牟尼佛问弥勒菩萨这个一刹那。啊，这个一刹那啊，那想的是我们无法去想象的啊，那个都算造的了啊。那我们先不要讲那么多，那个老上那个讲的那个，我无法去想象的啊。这个听闻数字啊。
所以现在科学家也慢慢发现了，的确是这么快速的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根据这里讲的啊，一刹那有900生灭，这个我们知道一个概念啊就可以了啊，就一刹那呢很短暂的时间啊。一般古大德用弹指来计算啊，一弹指就几个刹那。这个我们要去计算啊就很多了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如果不想太麻烦啊去计算啊，我们用金刚经的来体会啊，大家可能会比较容易一点啊，比较容易一点啊。金刚经讲啊，三心不可得，过去心不可得，现在心不可得，未来心不可得啊。这个心啊就是我们起心动念啊，起心动念啊，起心动念呢，过去心过去了，你讲现在，现在过去了啊，啊，未来，未来还没到啊。现在呢，大家听到我讲现在，我讲完就过去了。是不是这样？这样比较容易体会啊。我想这样啊讲啊，大家体会比较会比较容易一点啊。讲那个刹那那个啊，哦，那个可能要用高等计算机来算啊。大家有时间啊也可以来算的，可以啊。啊，但是我们先讲一个比较粗浅的啊，大家这个你深入之后就明白了。啊，你看到我们现在的这一切呢，我们的眼里的动作，这不是刹那刹那一直过去吗？一分一秒啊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秒啊，一秒一秒都是这我们看得到的啊。经典上讲的这个很细啊，我们比较不容易体会啊，但我们看到我们可以理解的看得到的啊，这个时钟啊，你看啊一直在动啊，啊一直在动，那一秒啊，一秒的过去啊，过去一秒，现在一秒，未来一秒啊，你看啊，是不是过去现在未来，那你过去也不可得，现在也不可得，未来也不可得啊。所以金刚经讲啊，三心不可得，你捕捉不到，就是刹那刹那在生灭，你捕捉不到的。那既然这个现象是捕捉不到的，那我们还执着它干什么呢？啊，我们现在问题啊，就是把这些现象啊，认为是真的啦，我们可以得到啦，我们可以拥有啦，去执着那个。关键问题啊，出在那个执着。那执着我们就生烦恼啦，生烦恼你就起贪嗔痴就造业了，造业它就有果报。啊，万法皆空啊，因果不空啊！啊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啊！啊，因果是色，本体是空啊！所以这些啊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啊来体会啊，或许能够有一个入处啊！啊，那么这个是讲啊，了达诸法实性，如镜花水月，非有无而无取执，不待观自空。啊，你常常去看呢，啊，你知道了，了达就是你明了通达呢，诸法实性啊，就好像镜花水月。啊，我们镜子里面看的花。啊，在水中看的月亮啊，这一切法就像镜花水月一般，非有非无啊。你镜中里面的花呢，你说没有，没有它就有那个相在啊。你说有，你又捕捉不到啊。水中的月亮啊，有啊，有那个
月亮的影子在里面啊，但是呢，你找不到。那么我们现在看的一切法，就像镜花水月一样，镜花水月。那么如果你了达这个诸法它的实现，它真实的本性就是空寂的，就是空寂的。那么你就没有取向执着了，你就不取一向，不去执着了，如如不动了。那如如不动啊，不带观自空，你不用去怎么观，它自然就空了。只要你了达啊，所以我们老和尚那个呢，如果大家要深入呢，常常听他讲的，那他用华严经讲的，我讲的比这个更多了，我们更难以想象的啊。这个才900生灭啊，他是讲320亿呀，这个才900啊，我们就先学习到这一段啊。那么我们学习这个经啊，我们抓住重点来学习啊，抓住纲领。那很多名相术语啊，都是解释这一个重要的纲领啊。我们学习啊，抓住这个啊，学习就容易啊。不要啊，在这个名相里面啊，转了半天呐、也搞不清楚啊。所以这个我们要知道怎么学习啊。那这些名相啊，听一听啊，那明白就明白，不明白啊，也不需要这个刻意去啊，怎么想这个想这个想那，怎么想刻意去想，反正你想啊，就想一个空有不二啊，这一切啊都是镜花水月，这样就对了啊，不要、迷在这个名相里面啊，团团转啊，好像进入迷宫啊，转不出来啊。好，那这个名相呢，要慢慢分解解释也可以啊，但是呢，恐怕没那么多时间啊。只要随便讲一个色，我看讲一年讲不完。那大家有耐心听那么久吗？大概都跑光光了。你一个色啊，你把那个白法明人论把它搬出来啊，够你讲了。讲一年的讲不完所以学啊，我们要知道怎么学，还要看时间有时间呐 多讲一些没时间呐、挑重点来学习抓住纲领，要善学好，今天我们就学习到这里下面呢、我们明天晚上再继续来学习。